季云兰下班后拎着两盒便当两瓶牛奶回到家，丈夫看到她手里东西睁大眼睛，发财了，在桃阳买这么多东西回来，这得多少钱啊，一边肉疼一边伸手去接。17岁的女儿也刚巧下班，因为中午没吃饭，饿得有些头晕，看到里面白花花的大米饭和小炒肉，愣了一下，口腔里开始疯狂分泌唾液。但从小懂事的她只是红着眼睛说，妈，我知道你心疼我和爸爸，想带点桃阳东西给我们尝尝，但是真不用买这么多。话还没说完，她又看到了那两瓶牛奶，就听到自己肚子叫了起来。季云兰心疼坏了，拉着女儿和丈夫坐下，拆开便当让他们吃，满脸动容地说，你们吃吧，我下午在桃阳吃过了，这些是苏老板送的，没花钱。父女俩齐齐停下动作。季云兰还没有从下班前的震惊和激动中缓过神来，揉了揉泛红的眼睛说，咱俩以后日子会越来越好的。她将白天的事情简单叙述了一遍，虽然语言简单直白，没有过多的形容词修饰，但父女两人还是震得仿佛听到了天方夜谭。女儿张了张嘴，8000联邦币，一个月吗？季云兰点头。女儿在心里喊了一句，天啊，在东洋4000-5000联邦币就能招一个全职保洁，8000都能招个识字的文员了。她大字不识的妈妈做保洁居然能拿到8000的月薪，还包两餐还发饮料。之前说桃阳骗钱骗租金的人是脑子有大包吧，人家对清洁工都这么大方，在乎你那点租金吗？东洋电视台媒体简直就是蓄意抹黑。戚云兰说，我也没想到，一开始我以为他是哪个好心的租客，原来是好心的老板。他忽然笑起来，下个月开始咱们就不用这么紧张了，还能给你添一件新衣服，马上要夏天了，卧室前的小姑娘都穿雪纺的连衣裙呢，我家呢还从没穿过呢。还有你老爸马上不是要参与西区的护城墙建设吗？体力活累人，伙食也要改善改善。戚云兰觉得日子越来越好，幸福和满足感简直要溢出胸膛了。这一刻他是那么坚信，他是做人认真做事真的会有回报。戚云兰的丈夫常常叹口气，拉起她的手说，谢谢你云兰，当初你选择去桃阳我还拦了你，是我不对。戚云兰摇头，都过去了，我明天想在上班之前去养殖场一趟，用贡献点换点猪肉给苏老板带过去，虽然他可能不缺，但也是我们的一点心意，不能白白拿他这么多便当和牛奶。丈夫连忙点头，应该的应该的，对了，你再跟苏老板说说，如果桃阳有什么电器管道坏了的可以找我，得空了我就帮忙修修，不要钱，要钱我这老脸过不去。第二天苏桃依旧日上三竿才起的床，昨晚上把办公楼的小后院建好了，放了3排书架和4片展示板，还在院子里放着桌椅，可惜没能种植物，不然按照梅老的设想还能在树下乘凉。办公室一楼还扩建了一个小公厕，就两个位置，主要是方便梅老使用。升到 LV 4解锁设施商店后，不仅能建造泳池、池塘、喷泉等，甚至还能建造凉亭、桥等公共设施。按照梅老的规划，先在中心公园把大喷泉建出来。但昨晚半个晚上的时间，苏桃只来得及打个地基，把喷泉的区域划分了出来，贴了瓷砖，打算今晚上继续做细节。但即使是个轮廓，还是让租客们大跌眼镜。一出公寓楼，就见到不少租客聚集在光秃秃的泳池旁边。范传辉抱着相机朝他跑来，激动地问苏老板：“这是要建喷泉吗？这你都看得出来？”苏桃哭笑不得。范长辉咔咔对着他拍了两张，拍完不好意思地说，您笑起来很好看，刚好背后有咱们未建成的喷泉做背景，您不介意我把这张照片印出来挂在咱们的展示板上吧。苏桃倒还真不介意，还鼓励道，挺好的，办公区的门禁今天给你开了，展示区就交给你了，希望之后那里有桃阳的每一个脚印，记得署上你的大名哦，以后来参观的人都知道我们桃阳有个大摄影师叫范长辉。范长辉的眼角一下湿润了，苏老板，您是第一个喊我摄影师的人，我家人都挺反对我玩这个的，说又不是末世前的和平年代，这残破的世界有什么好拍的，不能赚钱也不能当饭吃，危险时候更不能用来保命，但我不认为，我总觉得有不论是美好还是黑暗都有记录的价值。说完他把相机拿给苏桃看，里面是未建成的喷泉和笑盈盈的他，而在往远处是末世的荒芜，无论是构图还是光线都非常好。苏桃笑，你说的对，范大摄影师刚到办公室，庄晚就来找他，还拎了一条猪肉。苏桃吓了一跳，他长这么大还没见过赤条条的生猪肉，是七阿姨送来的，天还没亮就在办公室楼下等着，我估计等了有一个多少小时，我替你推辞，他说不收就不走，我只好给你带过来了，你若是不想要就亲自还给他吧，不过人家一片心意，现在新鲜猪肉可难买了，得花贡献点，还不一定买得到。话音未落，跟着苏桃出来的两只毛孩子突然窜出来，一口咬在猪肉的下端，竟然生生扯掉一小块，两个偷肉贼喵呜的两声抢着吞进了肚子里。庄晚，苏桃，发生什么了？速度太快了，这下想还回去也不好了。苏桃扶额，把两只小家伙拎出来教训，没经过我的同意不许吃任何东西，听到了吗？下次再犯就不带你们出来了。芝麻们像是真的听懂似的，耷拉着飞劲儿不敢动。庄晚问他们是不是到了吃肉的年龄，但我怎么记得末世前的小猫好像得2个月左右才能吃这些吧。苏桃掰开白芝麻的嘴，看到了一口小尖牙，他有些无奈，应该是到了，馋得跟我虐待他们似的。苏桃只好把那条肉拆解了放进冰箱里，刚好他也不会做饭，就留给两个馋猫吃吧。庄晚说，齐阿姨确实挺有能力的，本来另外四个还不咋服气她，她也不生气，井井有条的直接把清洁任务分配下去，说做不完就别吃晚餐，她陪着一起挨饿，再做不完就别回家，她陪着晚上一起睡食堂地板，吓得其他四个赶紧卖力干。苏桃想起昨天青兰固执拒绝的样子，齐阿姨是个当管理的料，有原则有分寸，就是吃了不识字的亏。庄晚觉得这不是问题，我每天下班之后都会给俩小的上文化课，她若是愿意我教她，让她跟着晨曦晨阳一起学。苏桃喜欢她这种干劲，那你去跟她说说吧，齐阿姨是个很懂感恩的人，人家好了以后说不定能帮你大忙。庄晚觉得自己又学到了，但好像又没有太明白。苏桃看她呆呆的样子，忍不住提了个醒，齐阿姨识文断字没问题了，多干几年你在提拔下做管理是没问题的，她又懂感恩，会尽心尽力的帮你做事，不会觉得自己能行了把你挤走。庄晚醍醐灌顶，桃阳会越做越大，需要的员工和人手会越来越多，总得有多个管理才行。老板这是提醒他要趁早学会施恩于人，选自己的帮手，培养自己的人。
装碗捂脸，他一把年纪了，还没小老板看得明白。但同时他也悟了，自己管得再多，成长得再快，也要依靠苏桃。依靠就依靠吧，他就喜欢靠着苏桃，有安全感。一心一意想当甩手掌柜的苏桃打得喷嚏。下午苏桃又收到了石子进的消息，明天上午他们就能抵达东阳。通讯器里的陈天娇还在那嗷嗷喊，苏老板，我想吃咱陶阳的盒饭啊，兄弟们都馋死了，这一路上都不是人该过的日子，你是不知，我们差点回不来了。石子金一巴掌拍过去，眼神示意他不该说的别说。陈天娇生生咽下去后半句，改成你是不知道，吃不上陶阳的盒饭我这心里多难受。苏桃笑出声，行了，知道了，都给你们安排上。对了，现在有两室一厅的房子了，我给你留着了，等你回来处理好事情就能带着阿姨住过来了。这消息对陈天娇来说简直是惊喜了，连声说好。挂了电话，苏桃去了一趟食堂，左看右看，觉得仅仅一个便当冷柜太干掉了。他自己都吃腻了，给归来的战士们换换口味，添点新鲜东西吧。于是上系统商店翻了翻，看到了泡面机，可以自主选择口味后，机器自动加热水，直接端走，等泡好吃就行。口味有苏桃在网上看到的末世前常见的红烧牛肉味、酸菜味、香辣味、藤椒味，还有其他苏桃没看懂的口味，加起来有20种，并且一次补货能提供60碗，保质期还超长，不用担心卖不完变质。苏桃很多年前吃过一次泡面，但估计是李连荣囤的末世前的过期货，味道有点怪怪的，吃完他就拉肚子了。看网上形容的，真正的泡面是很好吃的。苏桃小手一挥，两台崭新的泡面机挨着便当冷柜出现，又将其全部补好货，共计花费3200联邦币。想到天气越来越热，他又买了一台冰淇淋机，能提供6种口味的圣代冰淇淋，买一台应该就够了，价格有点高，一台就要2500联邦币，是所有贩售机里最贵的。尼玛，进货成本也高，12杯就要1000联邦币，单杯出售的200联邦币，这算末世里的奢侈品了，一般人还真舍不得买。苏桃当场挑了一杯巧克力味的，吃的他从发烧爽到脚底板。呜，末世前的小朋友真幸福，可以遍地吃到这么好吃的东西。之后苏桃又添置了一台制冰机，每次只需5联邦币就能获得一小杯冰块，租客们可以去接饮水机免费的水加冰饮用，夏天里一杯冰水可续命。到目前为止，饮食商店里的所有机器已经被苏桃买了一遍，如果还想购买其他饮食机器就得进行商店升级。苏桃看了一眼升级条件，居然要他花费10万联邦币，他现在浑身的资产也就10万联邦币出头，要是进行商店升级，他可以直接原地赤贫。打扰了，等有钱了再来。他还得留着钱晚上见大喷泉。正巧晨曦晨阳在食堂外面玩，苏桃把他俩叫进来，给了他俩一人一杯冰淇淋。两小孩压根没见过这么漂亮的零食，拿在手里都有点不知所措。晨阳小朋友舔了一口，冰凉甜腻的味道在舌尖化开，好吃的都眯起了眼睛。心比去隔，桃子姐姐这是什么呀？好好吃。苏桃摸摸他的头，冰淇淋，你的这是蓝莓味，西西那个是草莓味，你俩可以换着尝一下。姐弟俩换着吃，眼睛都亮晶晶的，还把勺子递过来让苏桃也尝尝。苏桃摇头表示自己吃过了，看着晨曦拉下口罩，露出伤痕累累的小脸，心疼的问，还疼吗？晨曦摇头，不疼了，就是很痒痒。苏桃嗓子一紧，得快点治疗了，不然等肉长好了就来不及了，得找个时间跟庄婉说说。俩孩子一人抱着一杯冰淇淋，蹦蹦跳跳的去找妈妈。庄婉看到冰淇淋眼睛都直了，这哪来的？在一边画图的梅老都看过来，扶着眼镜瞪圆了眼睛，冰淇淋吗？我爹乖乖，又是桃丫头弄出来的。陈阳点头，桃子姐姐给我们的，就在食堂，好像新出了几个机器，有个机器能突突突的吐出来这个好吃的东西，有好几种口味，妈妈你尝尝，我这个是蓝莓味的。妈妈也尝尝我的，我是草莓味。小陈阳晨曦一人伸出一根勺子，都挖了大大的一块给妈妈。庄婉接受了孩子们的好意，冰淇淋化在嘴里的那一刻，让他想起了初二的夏天，妈妈带他去炸鸡店点的圣代冰淇淋，都是和平幸福的味道。嘴馋的梅老喊来柳盼盼，小盼啊，听说陶丫头弄了个冰淇淋机来，你想吃吗？想吃我买给你，顺便你给我带一杯。苏桃没想到晚饭前就有租客在群里喊没有冰淇淋，他上系统一看，果然空了，连忙一键补货。冰淇淋机的净利润还挺高的，卖空一次能净赚1200联邦币。刚补完庄碗，突然给他转账了400联邦币。苏桃一下明白过来，这是还中午给晨曦、晨阳俩孩子冰淇淋的钱呢。他哭笑不得，但也没拒绝，发了个消息问他，简开宇受伤了，没能跟着石子进回来，帮不上忙。晨曦的脸不能再拖了，你想好了吗？庄碗想起这个事情就很难受，我知道的，这肯定是要治疗的。但咱们现在跟东区不是有仇吗？姓仲的治愈系异能者恐怕是顾明池的人。苏桃丝毫不在意，是他们单方面和我们有仇，我们跟他们可没仇，我们出钱给够，姓仲的还能跟钱过不去？庄婉嘴角一抽，你这是完全没把顾明池毁我们名声的事情放在眼里，那要是顾明池要是不愿意呢？你还没事怎么知道顾明池不愿意？他们是生意人，来者是客，没有拒之的道理。今晚上你写份求诊信，明天找人送去东区，别舍不得钱。庄婉被他的张口结舌，觉得有道理，但又觉得顾明池没这么好说话，算了，还是先写吧，死马当活马医。夜半凌晨，夜猫子苏桃和俩真猫猫出现，一人两猫来到中心公园开始工作。苏桃拿着图纸在系统界面上疯狂建设，喷泉不是简单的圆形，是带转角的不规则圆角矩形，四个角都加了喷射水管，喷出来的水向中心聚拢，喷泉的两边还加了扶梯把手，方便大家下水游玩，可以说是泳池和喷泉的集合体。水下还安装了防水地灯，哪怕是晚上也能把喷泉照得璀璨而亮堂。喷泉两边放了躺椅，游泳上来还能躺着晒晒太阳。喷泉右下角还安排上了一个凉亭，可以用来乘凉聊天。弄完整个喷泉，苏桃的小金库只剩下3万多联邦币了。另外，喷泉每个月还得付6000联�邦币的水费和消毒费，系统会安排3天一换水以及消毒。最后检查了一下细节，苏桃非常满意，只需要他在系统上操作就能开关喷泉。一打开四角的喷泉，苏桃一下感觉到周围的气温降了不少，迎着夜风凉爽的不行。两个毛孩子还在池边用小爪子舀水喝。回到公寓楼，苏桃抓紧时间把唯一一套两室一厅的房子装修出来。
两室一厅的房子总面积有120平，有独立的厨房、客厅、阳台、洗手间，两个卧室附带一个衣帽间，可以说是所有房型里面最宽敞齐全的一种。考虑到陈天娇的母亲年纪大了，腿脚不太方便，苏桃干脆把自己的房间跟两室一厅对调了一下，放在2号公寓楼的一楼。苏桃还记得阿姨喜欢做饭，就按照卧室前厨房的标准，灶台、烤箱、微波炉等家电全都安排上了。两个卧室采光都很好，都安排了双人床，大一点的留给阿姨，飘窗上还放了小茶几，平时可以喝喝茶看看风景。衣帽间放置了顶天的立柜储物柜，储物能力 max。 其他房间基本上都按照一室一厅的标准进装修了，整体装修下来花费了12000联邦币，系统判定计租租金80000联邦币，居住人数小于等于4人。要是曾经交找了对象，可以直接带回来住，租金平均到每个人头上，性价比还是相当高的。苏桃都忍不住想，以后若是有了另一半，有了孩子，就搬到这个户型住。想着想着，思绪都不由得飘远了。第二天，庄晚看到装修好的两室一厅的房子，羡慕的眼睛都绿了，心里盘算起来，等晨曦晨阳再大一点，就该分房睡了，也是时候换个大房子住了。他不由问道：“老板，以后咱们会有3室1厅或者3室2厅这样户型的房子吗？”苏桃想了下说：“应该是有的，你打算等孩子大一点换是吗？升到 LV5就有户型蓝图了，3室2厅、4室2厅的好像都是有的。”庄晚点头，毕竟两个孩子总不能青春期了还跟我挤一屋，要是有了你，可千万给我先留一间啊。苏桃内心苦笑，升到 LV5 光是升级花销就得100万联邦币，还得另外达成租户人数满200人的条件，有一点点困难。正说着，苏桃的通讯器忽然响了，那头传来时子敬带着笑意的嗓音：“我们回来了。”往下看，苏桃跑到办公室的落地窗往下一瞧，就见到他们穿着军装的一行人，记忆仿佛倒退回了离家那个午夜他们第一次相见的场景。苏桃恍然，他这次真的离开了很久。庄晚也发现了他们，高兴地站了起来，小跑着下楼迎接。苏桃紧跟其后，远远的就看到了石子敬，正要跑过去，忽然他察觉到了一丝陌生的气息。他顿住脚步，觉得归来的这个人跟他记忆里的石子敬有些出入，他的脸色有些白。苏桃说服自己，他可能是劳累过度。他身形有些虚无，苏桃觉得可能是自己眼花或者太阳太大。他气质多了些冷淡阴翳，苏桃心想，是不是他经历一些困难，心情还没转换过来。总之他还是没上前去。石子敬看到他来，抬眼望过来，双目对视，那双丹凤眼还是苏桃又找回了点熟悉感。他甩甩头，心觉自己有些敏感。回来了，先吃饭还是先洗澡？他尽量让自己显得正常点。岑天娇五大三粗，神经大条，压根没察觉到不对劲，扯着嗓子说：“先喝点水，这天越来越热了，我们一路上回来都快成鱼干了。”苏桃没接话，眼睛直勾勾的看着石子敬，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恨不得给他看出洞来。他这个样子实在是太可爱了，石子敬一下憋不住了，噗一声笑出来：“这才多久没见，就不认识我了？”苏桃哪里见过他这么笑，明媚的简直比今天的太阳公公还耀眼，哪里有之前的半分阴翳，愣了一瞬也跟着笑起来。果然还是自己多想了。苏桃领着他们往食堂走，但眼睛始终没离开石子敬。虽然可能是自己想多了，但确确实实有一丢丢不一样。刚进大门来到中心公园，一行人看到蓝莹莹的喷泉池，岑天娇就喊了起来：“这啥这啥，这么大一个水池！”就连自闭的周海和周洋都微微睁大了眼睛，感觉到桃阳内外的温度差了不少。石子敬也愣住了，喷泉还是泳池？苏桃说：“都是，等你们明天有空可以来游个泳，水都是3天1换的，很干净，放心。”说完他又看了一眼石子敬，见他站在公寓楼的阴影里，之前陌生的感觉又浮现了。他揉揉眼睛又看了看，还是很陌生，像是换了一个人似的，很虚无，很他说不上来。这时岑天娇趴在水池边捧水洗了个脸，清凉舒爽瞬间洗满全身，让他舒服的恨不得立刻脱光跳进去畅游。苏老板，要不是我知道自己清醒着，还以为在做梦呢，我老娘来这里安享晚年，我也算是尽孝了。苏桃心想，那你赶紧带老娘来尽孝，苏老板最近手头有点紧。两室一厅的房租能让他直接进账8万联邦币，有了这钱可以考虑再多扩建几套两室一厅的房子。他还想再搞点钱，把他那辆破吉普再修修改装一下，再买把趁手的武器，为之后出桃阳前往爬柳山的废弃车库完成隐藏任务做准备。庄晚招呼他们去食堂吧，给你们准备好午饭了。岑天娇和党心妍直奔食堂大门，苏桃拉着庄晚落在最后面，悄悄问他：“你觉得石少将有什么不对劲的没？”庄晚一脑门的问号，想来想去说：“脸色不太好，可能路上累着了。”“怎么了吗？”苏桃又去拉一直没说话的关子宁：“你呢？你觉得石少将有什么不对劲吗？”关子宁只说了句：“你多想了。”好吧，苏桃看向前方走出阴影站在阳光下石子敬的背影，陌生感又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印象里熟悉的他，笔直的脊背，一派军人的正气。苏桃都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神经质，可能今天太热了，我有些精神不好。庄晚点点头，这酷夏确实来得太早了些，最高温度都飙到28摄氏度了。我听说外面有些小型的避难所开始闹水荒了，还出了几起抢水的暴乱，还有人员伤亡呢。咱们是不是要储存点水？苏桃还真不清楚外面水荒这么严重，摇头说：“不用刻意储水，哪里断水了，桃阳都不会断。系统的水电是无限的，只要他人不死，只要他每个月把水电费交齐。”庄晚听到这话，简直升起无与伦比的安全感，再次庆幸当初黏着苏桃厚着脸皮住进来。几个大男人在食堂一通扫荡，吃的喝的包装造一堆，周海周洋两个自闭儿童都吃得抬不起头来，像是哪里来的难民。也就只有石子敬矜持不少，从容的小口一小口吃，一滴油都没吃出来。苏桃看着这一幕，简直要精神分裂了。虽然还是熟悉的石少爷气，但像是被挤进了另外一个人哀怨的气息，让他整个人显得非常矛盾。心比去隔救命，他是不是精神出问题了呀？苏桃点了杯巧克力味的冰淇淋，赶紧吃一口压压惊。正要吃第二口，转头看到岑天娇、党心妍、大小周四双直勾勾的眼睛。岑天娇咽了咽口水：“你吃的啥？”苏桃赶紧给这几个饿死鬼让开一条道，做了个请的手势：“200联邦币一杯，随意挑选。”
几人一拥而上，庄婉则在旁边看着，心疼的又蓄了一泡泪，红着眼说，我家胡子每次出任务回来也这么吃饭，跟饿了好几天似的，要不是军装耐磨，准是乞丐模样的回来。哎，老板，你真的要跟着去吗？自从知道苏桃要跟着拓荒军出任务，庄婉这心就开始吊着了，他有多依赖苏桃就有多害怕。苏桃说，一定是要去的，去这一趟如果能成，对桃阳也是有很大好处的，你别那么焦虑，只管把桃阳看好都回来就行。苏桃有100%的信心自己不会出事的，如果遇到危险无法应对，他会第一时间利用系统的传送功能把自己送回桃阳，这功能就跟个逃跑外挂似的，非常实用。庄婉还是很不放心，估计石少将也不允许你去。苏桃看了一眼搅拌冰淇淋杯的石子进，还是很矛盾的感觉，他抓抓头，我等找个时间跟他谈谈，反正我一定是要去的。庄婉不知道他要做什么，但还是忍不住凑近去拉他的手，仿佛这样摸着他才有安全感。苏桃无奈，觉得他庄婉真是长30多岁的年纪，还跟小女孩一样。正把冰淇淋勺子放进嘴里的石子进看到两人牵在一起的手，眉头跳了跳。吃完饭的男人们各自回房间洗了个舒爽的澡，出来后已经是下午3点多了。石子进换了身长服，短袖工装裤马丁靴，站在阳光下又变成了那个铁骨柔情的石少将。苏桃皮了，问他，你们汇报完工作啥时候能回来？我想跟你谈谈。边说边打量他从头到脚的看。石子进也不躲不藏，就站在那让他看。如果不出意外，晚饭后就会回来，回去吧，我没事。说着戴着军帽上了军用皮卡朝他挥别。关子宁也跳上车跟苏桃说，我晚一点跟他们一起回来，没我在你不准自己出桃阳，听到没？苏桃知道了，走走走。车远远驶去。老大，这苏老板看你的眼神不对啊，这是咋了？上了车岑天骄就憋不住地问。石子进沉思了下，可能是我异能的副作用让他察觉到了什么。岑天骄惊的和党心言对望一眼。党心言问他，觉醒精神系的异能了？不然不会这么敏锐的，如果您不说我们几个都察觉不到。石子进摇头，我用窥探之眼看过他，他还没有觉醒过异能，应该就是一种感知天赋吧，我不确定。坐在后排的关子宁出生确实是感知天赋，不仅仅这方面，危险感知他也很敏锐，上回古意出现，如果当时他躲得慢一点就会被一起刺穿。不过少将，你又杀了什么鬼东西？这次的副作用很让人难受。他顿了下，形容了下感受，像一只死鬼趴在你身上似的。炎热的天气里让岑天骄几个人齐齐打了个冷战。岑天骄搓搓胳膊，宁姐，你这形容挺到位，我们这次出去确实遇到个难缠的死鬼，差点回不来了。石子进也很无奈，先去见老首长吧。邢鸿文见到气息不同寻常的石子进也皱了皱眉，这次副作用有点大，这东西很难搞是吗？石子进说，那人的异能是怨魂，一到晚上就人间蒸发，费了点力气学了个艳阳天，等他现身的时候才得了机会杀他，不知道是不是他怨魂状态时上身的人太多了，舔舍他的血后我接受到了好几个人的记忆碎片，太乱了，不好消化，这才一时半会儿有种被上身的错觉，过几天我消化了他的记忆和异能就好了。邢鸿文松口气，没对你有实质性伤害就行，你们带来的那批建材我已经让裴东去接收了，安排好后这周就可以开始施工了。老人又叹口气，但建护城墙需要些时间，这期间很有可能被进化丧尸偷袭，昨天裴东来报告说东区有进化丧尸出没，杀了两个流民就隐匿了，看起来有点像试探或者说挑衅，丧尸工程估计是不可避免了，所以过段时间你休息好还得辛苦你再去寻一些建材回来，另外药品和医疗机器也需要，进化丧尸增多后我们的伤亡也会增大，至于吸异能者太稀有了，还得靠医疗。石子进只觉得肩上的担子又重了一些，邢鸿文也觉得压力大，还有变异丧尸古意，虽然我们抓住了他，但以我们现在的研究水平还不能很透彻研究出他的变异方向和规律，还得把他秘密运往长鲸基地去，让个专业有着精良设备的团队接手。石子进点头，能让我看看他吗？邢鸿文遂找来东洋的甲等研究员，带着石子进几人进入一级保密研究区，电子闸门开了一道又一道，石子进终于看到了漂浮在营养液里闭着双目的古衣少年，他面容精致秀丽，看不出丝毫丧尸的模样，他背后有一对巨大的收起的翅膀，血红的羽毛与骨节相连，诡异而又触目惊心。研究员说，我们让他陷入深度睡眠状态，停止了一切成长和活动的可能，不然以他的破坏力可能拆了我这实验室。石子进问，运输过程中不会醒来吧？醒来就麻烦了。研究员拍着胸脯保证，只要这保护舱不破损就不可能醒来，而且这舱也是特殊材料打造的，一般情况下还真不容易破损，别是党少尉这种力量型选手对着重拳出击就好。心比屈格作为队里的坦克以及近战能手，党心言黑笑。回去的路上，石子进满脑子都是下一次出任务的艰辛，不仅要兼顾找建材、找药品、医疗器械，还得把古意这个烫手的山芋给送去长鲸。岑天骄几个人也脱力的不行，基地的心脏不是那么好当的，他们背上压着的是整个基地将近50000多人的性命，这重量足以让他们难以喘息。岑天骄四仰八叉的躺在后座，我不管了，我要回桃阳，想跟我老娘享几天福，之后再说。石子静拍了下司机党心言，开快点，累了。党心言一脚油门飙出去，回到桃阳已经是10点多了。晚上的中心公园格外的漂亮，喷泉下的地灯将水面照射的波光粼粼，映着波光，迎着月色，石子静看到躺在喷泉边躺椅上的苏桃。苏桃正好起身回头看，就看到了夜中的石子静，陌生感几乎达到了顶峰，让他把想问的话一下梗在了喉咙里，起身站在原地，不愿意上前一步。石子静不由失笑，真的是我。苏桃诚实地说，但我觉得你有点不一样，太怪了。你觉得哪里不一样啊？气质和状态吧，有几个瞬间感觉你像个幽魂，阴恻恻的。石子静真没想到他这么敏感，猜对了差不多一大半，一时不知该如何回应。苏桃歪了下头问，我能摸摸你吗？他认真探究的眼神让石子静觉得他像个暗中观察的小兔子，警惕但却没啥自保能力。他忍不住吓唬他，一摸发现我的身体可以穿过去。苏桃头皮一麻，伸手。石子静伸手，阳光下他的手指修长，骨节分明，很漂亮，虎口和指腹能见到淡淡的茧子，是长期握枪的结果。
苏桃抿了抿嘴，伸出一根白嫩嫩的小手指，戳了戳他的手心。嘿，实心的，温热的。他立马扬起笑脸，露出一排小白牙，鉴定好了，基本合格，那就可能是你遇上什么事了，发生什么了，我能知道吗？石子敬收回手，攥紧手心，那里还残留着养意，跟我的异能有关。苏桃想起上回他说这是保密内容，不由得提高警惕。你这么一说，我就不敢听了，万一谁把我抓了去，逼问我，我可没那铁骨铮铮的节操，我肯定会屈打成招的。石子敬听到他这搞怪的话，忍不住笑。白天那压得他喘不过气来的重担，一下就轻了大半。没事，我准许你被抓了，卖我信息保命。苏桃立马做出洗耳恭听的样子，还招呼他在旁边的躺椅上和他一起躺下详聊。石子敬照做，躺下的那一刻，身体的放松让最后一点压力也烟消云散了。他人嗓音都显得轻松了不少。我的异能叫做继承，当我杀了一个人并且舔舐他的鲜血后，可以得到这人的记忆以及能力，就像是我从这个人身上继承到了这两样东西。苏桃惊得差点从椅子上弹起来，那岂不是可以拥有多种异能？我第一天，怪不得要保密。这次我们去收建材，发现与我们对接的人有些奇怪，果然这人到了晚上就会变成魂魄状态，白天又会上另外一个人的身，利用别人的身体做坏事牟利。我杀了他后就获得了他的异能，这也是为什么你会觉得我阴恻恻的像个幽魂的原因，但没什么大碍，过几天这个副作用就会消失。苏桃咽了咽口水，你说的这么简单，但估计这人不好杀吧，幽魂状态容易看见又摸不着，还随时能丢弃身体换一个。石子敬沉默了片刻，对，小简就是被他上身后，他操控着小简的身体自残，当着我的面。天，苏桃不敢继续这个话题了，两人在月光下齐齐缄默，只闻轻微的风声。过了好一会儿，苏桃才问，那你们下一次任务什么时候出发？想到这个，石子敬就不由得揉揉太阳穴，一个月后。苏桃身体往他那边挪了挪，还朝他探着脑袋，想跟你商量一下，看能带上我不。石子敬侧过脸瞅他，你是太闲了吗？陶阳和东阳你都带腻味了，想出去旅游。苏桃蹬了一脚他的躺椅，能不阴阳我吗？我是那种闲得蛋疼的人吗？如果不是有特别重要的事情，我是不愿踏出陶阳半步的。说完还想再蹬他，觉得他这人特不地道。石子敬一把抓住他的脚踝，动口不动脚，这挨着池边的，你把我蹬下去了，我就拉你一起下去。苏桃只觉脚踝被铁锁扣住了一般，丝毫动不了。他倔劲上来了，另外一只脚甩掉鞋，径直往他怀里踹。但这点伎俩还不够石子敬看的，单手把他两只脚拎了起来。苏桃惊呼一声，一把搂住他的脖子，生怕自己掉下去。不让去就不让去，你这欺负人干什么？那你跟我说你去干什么？外面很危险，现在不仅有进化丧尸的危险，还有过早入夏带来的干热缺水的危险。苏桃认真的看着他，我没法跟你解释去干什么，但我非去不可，这对我队很重要，我得考虑下带你出去。你就是我的人，你的安全我就得全权负责。岑天交出来正巧听了个半句，你就是我的人，又不远不近的看着抱在一起的两人惊觉。他立马装作没听到，转身护着党心妍的脖子，禁止他往后看，还说，老党啊，你比咱们队长年纪还大，也该考虑一下个人问题了。党心妍，苏桃勒紧他的脖子不撒手，你必须带我，你带我去绝对好处多多，陶阳有的，带了我吃的喝的用的都有，一路上可以顺顺利利。石子敬扯他的胳膊，那你算盘打错了，没吃没喝我们也能一路前行。苏桃抱得更紧了，开始道德绑架，你不想想你的兄弟们吗？跟着你风餐露宿你不心疼吗？石子敬开始掰他手指，不心疼，他们皮糙肉厚。苏桃双脚都用上了，树袋熊似的抱着他，石少将你变了，你以前很体恤下属的，我明天就是跟岑老二告状，挑拨离间你们的关系。石子敬满鼻子的少女气息，脸都木了，下了最后通牒，再不撒手就水下见。你答应我我就撒。回答他的是，他被石子敬带着一起扑通入水。20分钟后，庄婉给苏桃擦着湿漉漉的头发，纳闷地问，好好的怎么穿着衣服下水呀，还跟石少将一起。苏桃说，我现在单方面宣布跟他冷战，没考好之前别跟我提他。庄婉愣了下，忽然想到什么，扑哧一声笑出来，所以石少将没答应带你，我就说他肯定不会同意的，他是个很负责的人，若是带你出去，万一有个什么事情，他会自责一辈子的。苏桃哎了一声，趴倒在床上，要是能自己去他就自己去了，但他没本领啊，一不认识路，二不能迎难而上，一旦传送回了陶阳又得从头出发，能带他办成这事的还真的只有石子敬。还有一个月他还能再磨一磨，不过冷战是他发起的，不能轻易结束，先冷战几天再说。哼，第二天一大早，岑天娇就把他妈接了过来。老太太快60岁了，精神却非常好，拎着大包小包还健步如飞，见到苏桃就笑眯了眼睛，这闺女长得俊啊，多大了？岑天娇赶忙介绍，妈，我这是陶阳的老板苏老板。老太太估计视力不太好，凑近看了看苏桃，哦，看着挺年轻的。好啊好啊，闺女结婚没？我家天娇今年24岁，你瞧着她怎么样，能入得了你的眼部？岑天娇吓得魂飞魄散，下意识的看眼自家老大，手心脚心都凉了。妈妈，您误会了误会了，苏老板有人了，您别添乱啊。苏桃，他有什么？老太太哦两声，忽然一巴掌拍在岑天娇背上，不争气的东西，好闺女当然轮不上你。昨天被挖苦单身的党心妍在一旁幸灾乐祸，庄婉带着办了入住手续，还没到新房，老太太看着赶紧的楼道就惊呼起来，这可真干净了，我好多年没见过这么干净的楼道了，这些年住的楼哦，那叫一个脏，还有人乱尿，哎，这把手是天天擦吧，一点脏灰都没有，请了保洁吗？庄婉笑道，对，我们这儿的保洁领班阿姨姓戚，公寓楼进门的地方有她的联系方式，您若是发现公共区域有需要打扫的地方可以联系她。老太太唏嘘，你们这好好，岑娃带我来享福喽。岑天娇这才敢刷点存在感，哄她老娘开心，外头还有露台凉亭，这住的老姐妹不少，得空了认识认识，闲暇时聊聊天。老太太忽然伤感起来，我那老闺蜜去得早，不然跟我一起来住也能享享这福。进来屋，老太太第一眼就瞧见那半开放式的住房，
啪一声把陈天娇搀扶的手甩开，自己健步如飞地奔过去，摸着干净的灶台、崭新的橱柜和小电器，红了老眼。好久没见过这么宽敞干净的厨房了，更别说这些小电器了。闺女你费心了，听岑娃说都是你给准备的。说着就去拉苏桃的手，你爱吃什么跟奶奶说，奶奶做好了给你端屋里去。陈天娇，奶奶，她莫名其妙老了苏桃一辈分，明明没差几岁呀。老太太得了房子忘了儿子，几个房间到处逛，见到阳光充足还宽敞的阳台，更是喜欢的不行。改天我去一趟种植园，买点培养土和种子回来，在阳台种点菜，好闺女想吃了就来我这摘。陈天娇凑过去舔着脸问，妈我呢？陈老太太嫌弃她一年到头都在外面，你吃个屁。这话说的大家都笑起来，苏桃也笑得不行，目光正巧和石子金对上，她哼了一声移开视线，冷战坚持到底。把岑母子俩安顿下来，苏桃就回了自己办公室，搓了搓自己的手，查看账户余额，80000联邦币到账，让他的小金库回血了不少，有90000多联邦币的存款了。庄婉也过来跟他商量剩余空房间的安排事宜，013号单人间已经让范传辉的同事预定了，大概明后天就会来办手续。现在我们还有5间单人间，6间双人间还处于闲置状态，你看我们啥时候开启内部推荐渠道招租？已经有很多租客开始问了。苏桃说明天就开始吧，他想趁走之前赚一波，买点东西好上路。庄婉点头，对了。七阿姨这几天给我反馈说，我们二号公寓楼2层总是有若有若无的馊味，问了才知道是粮管局那对夫妻吃了东西不丢堆在客厅散发出来的，说开门的时候那俩人的屋都没地方下脚了。七阿姨看不下去就说让他们注意一下，然后就吵起来了。2层楼的租户也多有不满，最后吵得不可开交，最后他俩妥协说会找临时工来定期打扫房子，我就是来问问你临时工能进陶阳不。苏桃无语，我还能不让进吗？要是不让进，他俩能把整个二楼造成垃圾场，等临时工来了你去给开权限就行。关子宁在旁边都要听吐了，他差点忘了这事了，必须得反应。你妈呀，管着粮食的人弄得这么埋汰。还有求诊信你写了没？苏桃问。庄婉叹气，写了也送了，但一点反应也没有，是不是人家不乐意故意冷着不给答复呢？苏桃说明天要是还没印儿，你就再写一封塞满他的信箱。说着他又翻起自己的通讯器，找到之前那个故弄玄虚的号码，这个号不知道能不能打通，写信要是不顶用你就打电话半夜打。小气的男人，庄婉强还是老板强。此时小气的男人顾明池看到拆开信看完只想冷笑，他把仲高义喊过来把信甩给他看，你觉得我该答应吗？仲高义是个40岁出头的男人，斯斯文文的拿过信细细看起来，看完诚实的说 20W 联邦币的枕巾是个合算的生意。顾明池点燃香烟，生意是没错，但他们是陶阳的人，知道前因后果的仲高义聪明的选择了沉默。陶阳让老大吃了瘪，还坏了他在东阳的一些生意，正在气头上也能理解。顾明池冷笑，这个苏桃还敢来求诊，他是真没把之前我们的摩擦放在眼里。仲高义继续眼观鼻鼻关心保持缄默。顾明池挥手走吧，你三句话问不出屁来，把人赶走。顾明池想了想还是没忍住拨通电话。苏桃看着手里的来电挑了下眉，看向庄婉，小气鬼打来了。庄婉可不敢跟顾明池这种真土匪打交道，后仰推辞，你接你接。苏桃说他还能从通讯器里蹦出来打你不成，说着接通电话，两人同时出声，苏老板顾老板，一起沉默。顾明池碾灭香烟，耐下心求诊的事情也不是不能商量，那你说怎么个商量法？苏桃心有所感，总觉得这个商量不是好事。果然对方说道，20W 不够，之前那笔账我还没给你算，我在东阳的那些房子不仅不好租了，租出去的也频繁给我找麻烦。苏桃觉得这人吃相可真难看，忍不住对回去，你也报陶阳丑闻了，扯平了好吗？在商言商，生意输了还想让对手给你买账，哪有那么好的事情。庄婉听得心惊胆战，这刚的也太直接了，不愧是他老板。顾明池嗤笑，你说的在商言商，那求诊这笔生意我不乐意做，你找别人吧。说着啪一声挂了电话。苏桃气得不行，拿着通讯器又给他拨回去，通了就开喷，你一个男人咋就这么小气，我问你，我们有过不去的深仇大恨吗？不过是抢了你一小部分生意，我就不信你顾明池东区的地头蛇裴东都管不到人，就只有那几套破烂房产，至于骂你，你若是答应这次求诊，之前一点小摩擦就当一笔勾销。顾明池简直气笑了，一笔勾销，虽然只是我的一部分生意，但每月我也至少损失60万联邦币，贡献点更是无法统计，你来告诉我如何一笔勾销。苏桃噎住，60万确实有一点多。顾明池耐心告罄，我不想跟你扯了，我知道你们陶阳不缺水，现在库下将至，各地缺水，你给我们东区提供一年用水，我就让仲高义去一趟。苏桃一口拒绝，顾老板，你这如意算盘打得我在陶阳都听到了，一年的用水，我陶阳虽然不缺水，但那价值绝对高于你那60万联邦币不止一星半点，大家都缺水的情况下我这里有，那就是天价，不行。两人极限拉扯了近半个小时，庄婉听的人都麻了，苏桃说的也口干舌燥了，要是顾明池在他跟前，他肯定上去指着他的鼻子骂周扒皮，一点亏都不吃。顾明池在那头说的都站起来了，苏桃要是在他眼前，他肯定忍不住摘下眼镜让他感受一下恐惧是什么滋味。网线成功阻止了一次世界大战，苏桃做出最后一步退让，一年用水可以，但我不当冤大头，每月50吨限量，你自己喊人来抬，我不负责上门送货，另外你得让仲高义给陶阳当一年的医生，随叫随到。顾明池皱眉，50吨太少，我下面养了3000多人，我们各退一步，每月80吨，我让仲高义每月去你们那住3天。苏桃一下精神了，这样一来每月有3天可以集中看病，这就可以专门建小诊所，有医生连着3天坐诊，医院的小雏形不就有了吗？但为了显得自己还是吃亏了，他装模作样的讨价还价一番，3天太短了，5天就成交。其实到这里顾明池要是拒绝，苏桃也会接受，3天就3天，但顾明池估计真的被他磨得没脾气了，甩下一句，这月生效，后续事宜由我副手通知你。说完秒挂。挂了电话，苏桃还挺惊讶的，没想到居然答应了，应该是扯累了。
庄婉忧心地说，每日80吨会不会给陶阳造成什么影响负担？如果有，我看还是算了吧，可能这就是晨曦的劫。苏桃摆手，没什么影响，倒是我们还得个治愈系异能者定期坐诊，东阳的治愈系异能者简直屈指可数，我们还赚了呢。80吨水按照系统的白菜价也就400联邦币，真的不要太便宜，相当于白得个异能者，赚大了好吗？庄婉松了一大口气，那就好。苏桃当天晚上就连夜建造了一间水房和一间临时诊所，水房靠近大门，方便顾明池的人来，里面配备了10个水池，可容纳5人进出。临时诊所紧挨着办公楼，面向公寓楼，双人间面积大小，外观刷的白漆，做了医院的标识，内部分区，左边是看诊区，右边是休息区。苏桃挺稀罕治愈系异能者的，在看诊区安排了饮水机、办公桌，休息区建了单人洗手间、单人床，床对面还装了电视机，结束一天的诊疗还能看看电视娱乐一下，绝对能保证众医生坐诊愉快，宾至如归。他幻想着等有实力了要把这小诊所往大里建，建3层，跟东阳医院一样，光坐诊的医生就能坐满一楼大厅，什么设备机器齐全，还有住院区。第二天苏桃刚醒，通讯器就响了，打开一看，是石子进发了一张照片给他，拍的是新建的小诊所。苏桃看了眼就丢下通讯器，保持冷战，没想到刚丢下就又响了，对方发来消息，请到医生了，还是异能者。再次丢开，赖床赖了20分钟，苏桃慢悠悠的起来给猫主子添水喂肉，正要去洗脸，自己房门响了，开门就看到石子进那张俊脸，手里还拎着早饭。醒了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他把早饭丢到苏桃怀里，苏桃开始说瞎话，我睡觉前静音了没听到。下一秒石子进拨通了他的电话，清脆的铃声回荡在房间里。毁灭吧，苏桃抬脚就想把门踹上，但石子进比他反应快，用手撑住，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，请了医生还是异能者？苏桃问他，这个很重要吗？你也不在陶阳看病啊。石子进说，对我不重要，对你很重要，看你的表情估计是异能者，还可能是顾明池手底下那位，你怎么联系上的？东区数得上名号的也就2位治愈系异能者，一个在他这边，一个在顾明池那边，其他都是只会止血止痛的低阶治愈系异能者，能让苏桃专门建诊所，里面又搞得这么好的，一副盛情接待的样子，也只能是顾明池手下的众高义。苏桃憋出4个字，生意伙伴。石子进揉揉眉心，你胆子可真大，顾明池你都能谈上生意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见过面，但是我得提醒你，你是个普通人，他的异能只需要看你一眼，你就会血溅当场，要么自残而死，要么被其他失控的人虐杀。苏桃一个机灵，什么异能看我一眼我就得死，叫恐惧之眼，能调动人内心深处最大的恐惧，让恐惧侵占你的大脑，剥夺你的理智，使你失控发疯，从而自残或者疯狂伤害他人。他曾经利用异能造成城防军数十人的惨死，草芥人命，心狠手辣，所以裴东非常恨他。裴东待你不赖，你得想好这是该怎么收场。苏桃一个头10个大，我不知道这里面的弯弯绕绕，而且我跟他合作也不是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，就很简单，我供一年水给他，他把众高义给我用一年，裴姐那边我自会去解释清楚，他若是不能接受，我毁约还不行吗？供一年水？苏桃说，对，就楼下大门口那个水房，你看到诊所应该也能看到他，我也不是小气的人，你或者裴姐需要我免费供给。石子进目光复杂，你知道这些水的价值吗？苏桃说，我能不知道？现在各地缺水，不出一个月水就能越过食物成为第一大生存必需品，到时候一杯水就能买个壮劳力，你信吗？我信，那你还说给就给，因为我带你和裴姐都是朋友，是我重要的在乎的人，你们背上担着的又是数万条命，肩上扛着的是曙光和未来。他指着自己的心窝子，我弱小，我贪生怕死，我没你们那么强大逆天的实力，我就这点真心，你们需要我就给，也算是我出了一份力，但也请你们理解理解我，我想要个好医生，想建个医院，做梦都想。晨曦还是个小姑娘，不能顶着满脸扒过医生，没老腿残了半辈子了，我想让她站起来看看陶阳，我想让陶阳人有病能治，有医能求，仅此而已。